在菩萨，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舍利子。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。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苦无集灭道，不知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空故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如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不知般若波罗蜜多，十大神咒，十大明咒，十无上咒，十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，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。